众人一同点亮文昌灯，祈求每位考生都能考上心目中理想的学校。大都区国定三级古迹黄溪书院主祀五文昌，每年考祭都会吸引大批考生和家长来祭拜。今年公所特别举办考生祈福活动，陪同考生向文昌帝君来祈愿。市长非常关心我们所有学子求学还有未来考试的一个状况，今天特别派我过来，希望能够透过文昌帝君给大家的加持，希望大家能够这个考试一路顺利，能够金榜题名，一试上金榜，那让大家能够顺利获取他们自己想要的理想的学校。公所表示，黄溪书院是地方教育的发源地，让大都文风鼎盛。祈福活动今年已经迈入第25年，已经成为大都区的年度盛会。报名参加的考生来自全国各地，人数与年俱增，共同祈求文昌帝君护佑，学业进步，金榜题名。其实这个活动是我们大都区很重要的文化盛事，那我们大都区公所以及我们黄溪书院每一年都会为我们的考生来做这样子的考试祈福，这个最重要的意义就是稳定我们孩子的身心灵，让孩子到考场去的时候能把他所准备最好的一个成就放到考场去，让孩子有一个在填写的时候很顺心而且很顺利考上，就是说写上他正确的答案。现场有主祭官献上象征包高粽的包子、状元糕和粽子，并有法师进行祈福仪式，最后再让每位考生踏过加持过的七星火炉，希望帮助星星学子安定考前的心灵，都能考试顺利，金榜题名。记者杨中环台中采访报道。